中央社记者张明轩台北7日电，今年55岁的陈姓妇人已经停经3年，日前出现频尿问题，每次咳嗽、大笑、打喷嚏甚至会漏尿，导致全身出现异味，让她赫得不敢外出逛街，也不爱旅行，严重影响生活。卫生福利部国民健康署今天发布新闻稿指出，根据2013年国民健康访问调查显示，40岁以上女性有 19.21% 年内曾有无法控制小便的情形，其中 79.2% 是在咳嗽、大笑、打喷嚏或腹部用力时发生，但仅有 17.7% 妇女寻求西医治疗。国健署慢性疾病防治组长贾淑丽表示，更年期妇女由于皮下负责支撑的结缔组织逐渐退化，导致阴道前壁的支撑力降低，因此可能导致骨盆腔脱垂与尿失禁。另有怀孕生产或骨盆腔大手术的妇女，也可能出现尿失禁的情形。贾淑丽说，更年期妇女有3种常见的尿失禁类型，第1名是应力性尿失禁，只要咳嗽、打喷嚏、跑跳、放声大笑或提重物时，就可能漏尿。其次是急迫型尿失禁，当想尿尿时，还来不及到厕所就漏尿。另有一种混合型尿失禁，则是上述2种状况同时出现。他指出，有尿失禁困扰的妇女，经常会困扰要不要少喝点水，担心有异味，更害怕在性行为时发生无法控制的漏尿情形，为了怕一直跑厕所，经常不敢出门。贾淑丽提供3项建议，包括均衡饮食、维持正常体重及排便习惯，避免让腹部有压力，像是少穿太紧的衣服、过度运动、过度用力或是憋尿。其次是避免膀胱过度扩张及小便太少，建议每小时饮水约100至150毫升，或是4小时喝不超过400毫升，一天总量约1500至2000毫升，养成定期排尿习惯，一天约8至10次。此外，由于尿失禁大多是骨盆腔、尿道、膀胱的肌肉及韧带退化萎缩所引起，可持续进行凯格尔运动，强化整体骨盆腔底肌肉的强度，也可以寻求医师给予药物、荷尔蒙或是以现代外科手术治疗，可解决尿失禁的困扰。编辑：陈怡璇，管中为1070507。